另一个消息，随着纽约还有伊利诺伊州的脚步，我们的这个加利福尼亚人民共和国也听从了我们国家安全卫生部的建议，把猴痘 （monkeypox） 的这个传染变成紧急情况。California lawmakers back at the state capitol for their final month-long policy push.As monkeypox cases climb across the state, some lawmakers made an emergency request as soon as they arrived in Sacramento. We need to treat this like a statewide emergency because it is. State Senator Scott Wiener and a group of lawmakers Monday urged legislative leaders to approve $38.5 million in emergency funds to help counties boost access to testing, vaccines, plus education and outreach. The majority of the state's cases are in San Francisco and Los Angeles.This absolutely is a statewide issue, and although San Francisco and LA are the epicenter now, more so San Francisco, but both counties, we're seeing increased cases in other counties as well, and those other counties don't have the same public health infrastructure that San Francisco and LA have, or the same resources. And so for those other counties, even a smaller number of cases can be really problematic. Yeah, 我们的帅哥州长也宣布，这个紧急情况会让疫苗接种率提高。他说，现在需要猴痘疫苗的人非常多，所有的人都会得猴痘，但是主要传染是透过男性行为。Yeah, anyway, 不知道是不是因为Gavin Newsom 长太帅，所以说脑子不太好。这个是很科学的说法，因为我脑子也不是很好，还有圣经跟耶稣，让这个世界的对错变得更容易懂。就连我这个样子的帅哥都可以有基本常识。没有圣经的话，就算长得很丑，都得老人痴呆症的人，例如这个我们前副总统拜登宣布 FEMA 跟 CDC 要一起组成防御猴痘的小组，来制定更多的规定来防御猴痘。As California becomes the latest state to declare an emergency, New York State and Illinois all doing the same. There are now more than 5,100 cases in the country, nearly 1,500 here in New York City. The mayor defended his administration's response when asked if he thinks the city dropped the ball. Oh no, dropped the ball. We advocated for, we were receiving less than we deserved in vaccines. We advocated, we utilized our direct communication with the White House to get more. Meanwhile, two more children in the U.S. have tested positive, bringing the total to four. President Biden is set to be considering declaring monkeypox a national emergency. FEMA 跟 CDC 这两个组织最主要的目的就是要来火上加油的，从来就不会解决任何问题，从来也不会承认任何责任。不管怎么样，就是要让这些病毒肆无忌惮的传染。但是这就是民主党要的东西，他们没有要解决任何东西，只是要让问题扩散到可以吓民众而已。在加州宣布猴痘是州内紧急情况的当天，一堆的人在那边排队要打猴痘疫苗的时候，旧金山的湾区就有一个庞大的同性恋特殊性癖好的大游行活动在旁边。接下来的影片，如果不想看的话，可以跳过，没有这么雅观。如果你是跟小孩一起看的话，建议跳过这个影片。虽然这些新闻片段都是有处理过的，而且还是被放在公共电视上播的，但是现在谁还相信公共电视上播的标准啊 ？Dory Alley Fair attracts a few thousand people, and it's a smaller version of the Folsom Street Fair. This is an event that just sort of explores like kinks and fetishes and stuff, and this is.Mine or one of mine. It is the celebration of diversity because not everything fits within a certain realm. It's very important. It's part of our identities. And it's fun. There are all kinds of kinky games and vendors selling neck collars, whips, and anything leather. Oh, you can still drink a beer out of this. It's not a problem. It's a challenge. go ahead.Some people stayed away this year, calling the event a super spreader venue for monkeypox. We've all had monkeypox vaccinations, so that's really important to us. Organizers and even health experts say banning or stigmatizing a group of people or specific events tend to backfire. Instead, health officials set up booths at the street fair entrance to educate people about the virus. There's a bit of a generational disconnect. That 30 and younger crowd doesn't have the same fear and respect for infections.That the older crowd who survived HIV and AIDS. And so I'm really getting out there to try to talk to the younger crowd that you guys need to make sure you get your vaccine. Hello. Most fairgoers say no concerns.
你听的没有错，有人的爷爷奶奶一个人在老人院孤独的过世，因为新冠肺炎的疫情下面，你不能探望他们。你的小孩被关在家里两年，不能去上学。但是在三藩市的同性恋们，就算有一个专门攻击他们族群，还有他们的生活方式的病毒存在，还是要开一个大型的性爱趴。KRON4 这个新闻频道说，其实没什么好怕的啊，虽然感染率不是零，但是这个病毒要透过长时间的接吻以及口水交流 ，prolonged kissing through saliva， 这个就算这个样子，也要好几个小时才会感染。然后，拥抱 high five 握手不会导致病毒传染，而且还说这个性爱派对是一个非常好的宣传以及教育机会。上面说 Ching Hong 就是这个专家的名字吧，认为说这个周末会有更多的 monkey pox 的案例出现。他说这样反而会让这个议题在下个礼拜更被尊重。这个是健康专家认为 Monkey Pox 在旧金山的性爱派对游行上面会让病毒传染的更快更广，是个好事情，因为会让人更重视这个病毒。另外一个组织 San Francisco AIDS Foundation 三藩市艾滋病基金会也对这个派对发了新的建议，上面写着这里有一些想法可以让你降低风险，而且可以在三藩市享受你的最喜欢的性爱跟性癖好。开头说我们在准备我们最爱的街头派对再度回到三藩市 Up Your Alley AKA Door Alley， 在这里你可以得到最多的性感多毛的 Daddy、 饥饿的猪、性虐宝贝跟各式各样的性癖好爱者都起在这个地方给一些建议，让你有一个愉快的肮脏的周末，不要有压力。接下来就是一堆建议，有一些是我不能在节目上读出来的，我甚至认为这整篇东西没有一个是我应该要被读出来的， 不只是我，没有任何人应该读出来。不过其中一个是这样写的 ，OK， bring a friend to the dungeon， 带一个朋友进入地窖。跟你认识的人以及你想要发生一夜情的人一起去性爱派对是其中一个降低风险的方式，只要你们可以开放的、诚实的针对猴痘有正确的沟通，可以讨论猴痘的症状以及是否可能有接触到，所以不用害怕得到猴痘。所以说就是不用害怕得到猴痘，只要好好的沟通，然后享受同性恋性爱就好。还有一个建议是说，不要在黑暗的后屋享受派对，如果里面人太多的人在这个享乐，你将会失去跟别人肌肤跟肌肤之间接触的控制权。 OK， 然后还有一个叫做 cover up your bump， OK， 这个是我觉得最夸张的。上面说如果你身上出现了猴痘的症状怎么办呢？你应该要待在家里，然后呢，不要参加什么性爱派对才对。这个是至少应该要这样说吧？但是没有，上面建议是，如果你不确定是不是猴痘，但是你还是很想去开性爱趴的话，请用 OK 绷盖住，或者用衣服盖住再出门。这真的是这个样子说的 ，OK？ 没有在开玩笑。你可以已经得猴痘了，然后说。没差啦，穿个长袖就好啦，这样子就可以享受多人的男男性爱趴了。这些是health advice 健康建议，专家发布的健康建议。任何超过这个样子的建议，都会被指控成不在乎同性恋、没有人性、贬低人、恐同症。参议员 Scott Wiener， 他的名字有点这么好笑，发推文说。对于猴痘有很多性羞辱在男同性恋身上，跟1980年代因为艾滋病同样的羞辱，督促人不要做爱不是一个公共安全策略，这个并没有停止艾滋病，反而让疫情变得更严重，这也不会停止猴痘传染，有效的是疫苗、检测跟教育。教育应该要教导什么？多人性爱派对很恶心、很肮脏、很危险，而且会接触到的
不止猴痘，而且是各式各样的性病，这个样子的教育不能被允许，因为这个样子的话就是在论断人，这个样子是在阻止人们享乐。我们不能教导男同性恋去做正确的健康决定，不能教导性爱是神圣的，不是把自己的体液散播到整个城市。但是对于新冠肺炎，就应该要让整个世界、整个美国停止运转，这个样子就是合理的、合情的、健康的。没有错，猴痘的确不是只是一个针对男同性恋的病毒，每个人都有可能得到。但是猴痘是一个性病，烂性是最有可能得到的，而男同性恋就是一个无法控制自己的性生活的一个群体。但是他们不可以被批评，只要是批评就表示我们在打压他们，甚至在逼他们自杀，动不动就以死相逼，然后说都是别人的错。现在得到了左派政府的支持，那这里有两点是我们应该要注意的。第一个是 LGBTQ 这个族群有多么容易被事实威胁，他们用一个蛋壳把这个族群包住，然后逼着我们在旁边走，不可以戳破他们这些易碎的玻璃心。他们有一堆幻想、希望、期待、情绪是我们必须要维持的，有一堆泡泡是我们不应该弄破的，这个是左派要我们做的事。但是这对正常人来说，不但造成了不合理而且没有必要的压力，就是逼着我们不能说实话，要不断的撒谎，而且同时也是在伤害那些 LGBTQ 的族群本身。很多这些事实都是 LGBTQ 这些人需要知道的事实，所以我们要当一个有爱的人、有慈悲的人，常常不是要给他们善意的谎言，跟他们说哦，这样你做其实没事，而是要说出事实才能帮助他们。得了性病就不要出去乱搞，性爱派对就是会让你得性病，你们的行为会让你们感到更空虚，更想要自杀。例如像说，当一个瞎子他的下一步就是要掉到山谷里的时候，你应该要叫住他，然后叫他不要再往前走，还是应该要鼓励他继续勇敢的走下去？那第二个我们可以发现的就是，你可以看出来为什么我们的社会跟政府会鼓励这些在猴痘大量传染的疫情下面还要出去参加性爱趴，然后新冠肺炎的时候我们就要封城。第一个就是同性恋是属于特殊族群的，他们是贵族，所以说他们有不同的法律，他们有不同的律法，他们的规定跟一般的人不一样。另外一个就是左派相信没有任何的权利是大过于性爱权利的。事实上就是你去看左派所有的议程的话，你会发现这个世界上根本没有所谓的其他权利。对他们来说，人除了性爱权利以外，其他权利都是不必要的，任何权利都是为了要来满足性爱权利的。这个就是他们的世界，多么悲惨，多么可怜。他们的生活没有目的，只是为了要做爱，而且做爱的目的还不是为了要繁衍下一代。这就是为什么在猴痘的疫情当中，他们还是要所谓的性爱自由。对他们来说，人生如果没有办法马上满足性爱的话，就是一个没有意义的人生，没有目标的人生。对他们来说，叫他们停止滥交一天、一个星期，就好像是在杀死他们，或是逼他们自杀一样。性爱满足对他们来说是最重要的，超过安全、超过卫生、超过生命、超过一切，而且绝对超过其他人的安全、卫生、生命。因为其他人对他们来说，如果没有办法可以在性爱上面让他们得到满足的话，就应该要被丢弃或者是唾弃。其他的人对他们来说只是性爱的工具而已。这个就是现在左派掌控的世界有多么可怜、多么无知、多么无耻。这也是为什么我们的健康卫生部门会在猴痘疫情当中给出这么恶心的建议。他们想要这个世界变得跟动物园一样，只要性爱自由，其他的权利就都不重要了。左派就是这个样子看人的，没有目的，没有目标，没有信仰，没有灵魂，没有任何意义的一群禽兽。这个就是我们要去改变的。这也是为什么在圣经里面会有这么多
不要滥性，不可犯奸淫，要把性爱当作是神圣的，这样子的教导在圣经里面。因为性爱就是撒旦最容易攻击我们的武器。感谢大家收看，我是Ethan，更多美国情报请持续关注 AI News。